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以色列美角的频道。现在呢，再过25分钟，美角的妈妈就要抵达以色列了。今天非常的热，我们要去机场救她，在路上应该也是会热到受不了。然后呢，现在入境以色列有一个新的规定，等一下再跟大家讲。我妈要来照顾我了，有妈妈的孩子都是挂包。耶，妈妈！耶，妈妈来了！好像都没有离开，对不对？原班人马吗？顺利吗？今天问的好严格哦，哎呦，还好我非常机智。哦，真的吗？跟上次都不一样哎，上次一个人都没有，这次他已经没机器了，他就是人问的。哦，真的哦。哎，还好，身经百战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接到妈妈了，耶！那如果你们来到以色列呢，需要旅游资讯的话，推荐这一本书，这一本以色列的工具书，书名叫做《以色列耶路撒冷斯罕拿撒勒加利利》，就是这一本书。那在书里面就有很详细的介绍要怎么样子搭火车，或者是计程车，或者是共乘计程车去到耶路撒冷。那怎么样子坐火车，怎么买票，在哪里买票，这些资讯都很详细的在书里面。那今天呢，妈妈入境，她说，这个机器已经不见了，可能是因为战争的关系。然后还有蓝色的这个入境卡，现在都是绿色的。还有什么不一样的吗？今天的人多吗？非常的少，大部分都是以色列籍的啦。我看大概有98%以上。那外国人就零零星星，所以整个入境大厅的外国人这边大概就是2、3人。那你入境很快，你3点45降落，然后4点15分你就结束了，还拿到行李。对，因为外国人很少嘛，所以就是过了柜台 immigration， 然后就出来拿行李，蛮快的啦。行李大概等5分钟就到了，一切都很顺利。那还有一件事情呢，就是如果你们是预计8月1号，就是2024年8月1号之后入境以色列的话，有一个新的规定，就是必须在入境前3天72小时之前，就先填线上的ETA， 就是旅行通行证。那你要缴25块的，就是 shekels 的钱，然后提供你的旅行资料，例如你什么时候抵达，然后要待多久，你的入境的目的。那因为妈妈这次是6月多来，所以她就没有做这件事情。但是如果你们看到影片是7月多，然后你们来的时间是8月1号以后的话，就需要做这件事情。你帮妈咪打书，你说请叔叔阿姨都买好几本。对呀。好了，我们现在一起登入以色列这个移民局的网站，然后来做这个旅行通行证的 ETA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打开了以色列移民局的这个网站，那它这里有写2024年8月以后呢，所有来到以色列旅游的人，如果你们是来自免签国的国家，那就必须要做这个旅行通行证。那如果你来自没有免签国的国家，例如马来西亚，那就跟之前一样，你是需要去有一个纸本签证。那免签国的人，我们以前可以直接进来，那现在呢，就是多了 ETA， 在8月1号以后开始执行。OK， 那他第一个要做的就是一定要按 Check and Apply， 他没有中文，以后会不会有我也不是很确定。那因为目前呢是只有美国跟德国的公民，就是从6月1号以后开始用这个 ETA， 所以我们在国籍的部分，我们就先用美国做示范。那如果你们是
台湾呢，你就打 Taiwan 啊，新加坡 Singapore 啊，新加坡人应该是没有问题，因为英文很好。OK， 那我们用美国做示范，United States of America，OK。然后再来第二个步骤，他要问你说你要来干嘛？那你来旅游的就是 visit tourism 第一个，然后下一步，然后呢，他就会告诉你对，你可以做这个 ETA 的申请。那我们本来就知道，但是你一定要这样子做，你才能够到 apply for an ETA， 就是申请旅行通行证。OK， 那他这里有稍微介绍啦，就是这个旅行通行证2年做一次就可以了。那你每一次来也是跟以前一样，停留最多90天，然后申请的费用是25块 shekels， 合台币200块，合美金大概7块。OK， 好，那在开始的时候他会提醒你说你要有 email， 大家都有。然后你的旅行资料他没有问很细，就是只有问你什么时候来，为什么来。然后你个人的资料包含的只有就是生日啊、护照、过期日啊这些很基本的。然后再来就是你的护照。OK， 开始。那首先呢，第一步它就是要验证你的信箱，然后就刚才说的一样的东西。OK。然后很重要的是，在旅行抵达前72小时就需要做这个线上的申请。他有说，如果你没有通过这个 ETA， 然后已经买机票，然后一定要来，可是你又不能来的话，很不好意思，机票钱他不负责。所以呢，就是建议大家一定要在你抵达以色列前72小时就做这个 ETA 的申请。就比较难说，就是说走就走，因为你一定要是在72小时，也是就是因为你一定是要在72小时，也就是在3天之前，旅行抵达前的3天就做这件事情。好的，然后呢，他要你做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同意刚才我说的这些事情 ，OK。然后呢，再来你就是开启你的申请。那你是为了自己，还是你是为了帮忙别人？那如果你是要帮忙别人的话，那你要输入你的资料，然后接下来才是输入你帮忙的那个人的资料。那我们就是选第一个，就是我自己帮自己申请。然后呢，他第一个要做的事情就是确认你的电子邮箱，所以你就在这里输入。输入完了以后呢，他会送一个6个数字的一个密码到你的信箱，你再把验证码输入到这里来。再来第二个步骤呢，就是提供旅游资讯。他问的是你来做什么？那跟刚才一样，是选择第一个，就是你是来旅游的 visit。那有其他的像是business 商务 work 工作 volunteering 是当义工 culture sport 文化或者是那个运动这个只能待30天，或者是来读书 study。那一般你们是来旅游的，就是选 visit。然后呢，第二个是，那你什么时候计划抵达？那你就给他一个日期，然后先写日期，然后再写月份，再写年，然后再来是，那你希望在以色列待多久？那他这里有选项，你如果是待不到30天，就选这就如果你是待不到30天，就选 up to 30 days。然后如果是60天2个月，或者是最多是90天不要选超过90天，因为这是不被接受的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选项在这里，可能这是给学生签证的，或者是工作签证的，所以我们就选假设是7月1号好了，然后2024年，然后选就是30天。OK， 再来第3个步骤呢，就是要提供你的护照资料。第一个呢是你的旅行文件的类别，那一般人我们就是普通护照。第一个 regular passport， 这里输入你的护照号码，然后再来是你的国家。那如果你是美国，你就找这样子 USA。如果你是台湾，你就打 T， 然后划，这里台湾就在这里。OK。然后 nationality 一样是国籍，也是做一样的事情，选台湾 ，OK， 然后再来是你的姓、你的名，然后你的护照发的日期，然后你的生日，然后呢这是护照过期的日期，
然后呢，这是你在哪里出生的台湾的话一样就选 T， 然后再来你的性别。好，再来第4个步骤呢，就是你要再告知他们你的个人的资讯，例如你还有没有别的国籍？那没有就不用选。然后你是不是已婚、未婚、离婚还是丧偶？那你就选适合你的。然后再来是爸爸的名字，这是姓，这是名；妈妈的姓，妈妈的名 ，OK。然后再来你的电话号码，然后呢是家里的地址，这里是国家，然后这里是城市，最后是选你的职业。也没有真的选，就是你有没有受雇，没有受雇，学生还是退休这样子。再来呢，他还会问你关于你来以色列的历史，你有没有来过以色列？如果来过就选 yes， 没有来过就写 no。OK， 来过选 yes， 他会问你上次是哪一年的时候来，那你就输入可能是假设你是5年前来，那就是2019这样子。OK， 那你有没有申请过以色列的签证，或者是这种旅行通行证？然后或者是来工作、来住、来以色列念书？没有就选 no， 有的话就选 yes 这样子。OK， 那我相信应该大部分人不会选到 yes 啦。但是如果你选 yes 的话，那你就要在这里写一下是什么样子的签证。所以以上就是示范给大家看，就是旅行通行证的网站上面所要做的每一个步骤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那我觉得整体做下来其实不到2分钟吧，3分钟，非常的快。那下一个界面呢，就是送出和付款。那因为我没有要做这件事情，所以最后一个步骤就留给大家自己去做了。那希望大家申请 ETA 的这个旅行通行证很顺利。那这是8月1号以后必须要做的事情。那如果你们身边有朋友会来到以色列的话，也可以提醒他们哦，就是一定要在出发前3天就做好这一件事情。OK， 希望今天的影片对大家有帮助。如果你们要找关于以色列的攻略，或者是想要知道更多关于以色列的事情的话，可以继续的追踪这个频道。那我再把我的书拿出来给大家看一眼，就是这一本。我知道很多人都已经买了，但是我还是再来介绍一下好了。如果你们要来到以色列玩的话，一定要有这一本书，因为所有你们第一次来以色列会想要去的景点，会想要知道的事情，好比说，OK， 西墙它看起来就是一面墙嘛，可是其实它是来自不同的时期真正的大石头是在底下，就是希律时期，就是要杀耶稣的那个希律。那很多的旅游书可能都没有写这么细，但是我写的真的是非常的细，因为我知道第一次来以色列的人会有什么样的期待，所以呢，这本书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在景点的分类，我是用耶稣的时期来介绍这个城市，因为大部分来的人是基督徒，我们想要看到的耶路撒冷就是耶稣他当时看到的那样子，所以在分类上面，我就是用耶稣时期来告诉你们。第2圣殿时期城内的范围是这样子，那2的位置其实就是圣母教堂，所以在分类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看到，其实圣母教堂是被分在城外的景点，这是圣母教堂，然后苦路的第7站以后都是在城外。哇，光是为了排版城内城外，这花了好多的时间，因为纸本毕竟跟电子的东西是不一样的。那在地图上面也是。黄色的这个范围就是我刚才画给大家看耶稣时期的耶路撒冷，那灰色的这个部分是现在的，所以呢，就是会觉得怎么会不一样？就是灰色的是现在的耶路撒冷，你都可以看到城墙，可是实际上过去的城墙的范围是再往南一点。OK， 这是很多特色啦，在这本书里面，就算没有要来耶路撒冷，我也是推荐可以买，因为很多圣经的东西像是伯特利示罗那讲回来，刚才想跟大家讲的交通的这些攻略的部分，书的前面是知识，然后再来是交通，然后泰雅这间出版社的特色呢，就是很细，一个步骤一个步骤的教你离境的时候要做什么，然后下飞机以后怎么样子去市区，
在哪里搭车，找什么样的东西，火车怎么样读这个月台资讯的表格，怎么样子买票，然后怎么样子买那个电话卡、SIM 卡，然后安息日特别重要，就是因为安息日有些就是因为安息日火车的部分它是周五下午2点之前才有，之后就没有，然后礼拜六要等到安息日结束之后才会有。那所以如果是安息日来的话，就只能够搭共乘计程车，或者是租车，或者是搭计程车。那机场巴士的话，跟火车一样会守安息日，所以呢，就是要在下午2点之前搭车，大概是这样。然后这是搭车的位置。然后呢，这一页是关于以色列交通卡的细节，你要怎么样子购买啊，线上储值啊，每个步骤都写在这里。然后呢，因为以色列的交通工具有很多种，所以这里有一个表格整理给大家看，就是上车的时候刷卡，那下车还要不要刷都不需要，只有上车的时候刷卡。然后呢，如果是用那个 app 刷卡的话，那你要怎么样子做？是扫描 QR code 呢，还是完全不能够用 app？还是说是在选单里面选轻轨？那这里就是给大家一个一目了然的表格，然后更多的资讯在这里，真的是很美的一本书。那我是觉得在以色列旅行不会很难，但是有些人是第一次出国就直接来以色列，是蛮猛的。那我觉得也是可行啦，因为如果你功课做得很足够的话，应该也是做得到，因为现在也有 Google 啊，有 Google Maps 啊，很多的资源。然后如果你已经知道你要去哪里、做什么、住哪里、吃什么，然后还有买什么，那其实是没有问题的啦。所以呢，就是告诉大家现在的新的政策，以及就是再次介绍这本书的特色给大家。好，我要去休息了，谢谢大家。